识好歹的东西，给我杀了他！这具身体终于要归我了！快把四眼鹤灯给我！若再出招的话，便会反噬入魔。他竟是青离应元帝君！李藏，发生什么了？现在怎么了？我没事，你放心。等我。殿下，魔族叫我们在此支援，可他们偏偏迟迟不来。莫非是前方战事不利，撇下我们自己跑了？我早便觉得朔华长老不可信，说让我们坐收渔翁之利，天下哪有这等好事？说不定他们是叫我们替他们送死。冥王竟也参与此战，同魔族沆瀣一气，务必上报仙界，由帝尊降罪。邪神已死，乱臣贼子，速速投降！邪神死了。帝君恕罪，小王是受那邪神的蛊惑，一时鬼迷心窍。小王向来效忠仙界，万年以来从未有不臣之心呐，请帝君饶过小王吧。战况已传遍仙界，帝尊也已下了明示。据说是邪神玄香趁三大帝君与基督星君不备，将大军引入了魔像之中。若依你所言，三位帝君已经将玄香诛杀，魔界定会溃乱，再无刚鼎之人。那三位帝君又为何会战死？小王不知啊，小王自战败之后便被天兵关押至天牢。这事结束之后，弟子念小王是初犯，也没有酿成大错，所以罚了小王的万年修为，流放至夜王川。自此，小王连年加倍进贡，对天界诸仙那是恭敬有加呀。小王绝不敢隐瞒帝君。仙魔大战，冥王所言怎会和天使记载说法不一？难道当年仙界伤亡惨重，另有隐情？待本君事毕，再来审你。
严大，放手吧，乙藏。冥王想要杀我，你若是再阻拦的话，会危及你的性命。我唯有向川水走去，待天明陨灭，方能够让你安生。严大，你别着急，我知道方法可夺忘川之水，能直接将你送往凡界。难道你宁可葬身于此，也不愿去往凡界吗？是，要么亡，要么死，不然身处何处，皆是无尽忘川。真是没用啊！那人不过拿走了你半颗心，难道就算灰飞烟灭，你也忘不了他吗？严大，你撑不住这些痛的。这世间种种痛楚，我都承受了。剜心、泪行，了无桥下撕身之痛，明火灼灼焚心之苦，皆不若一次心死。我定要忘了他，我绝不回头了。严大，你当真想要忘记这一切吗？是，我为他痛太久，这一次，我想求一个解脱。先前承诺，皆未做到。这一次，我最后能为你做的，就是完成你的心愿。此中消除记忆之法，因规条苛刻，古往今来无人成功。若你执意相忘，我便好心接身，全力以赴。忘川之水，灭情绝爱。若有执念之人，苦读忘川而不果，便以此法处之。炼长下骨，取川中水。其道上灰，化为绵衣丹。供奉明力，求焚心火燃至丹城。你并非冥王，来者何人？天界中人，
即时从权，特借冥王身份，号召明吏，借焚心火一用。可有供奉？很好，你可比那个老朽有用多了。借此火者须见真心，你为何事所求？故有困身忘川，我想借之其力，以念心安。其心不诚。我辜负此人，情已难还，只求舍身相救，以慰心安。并非真意。此人是我心中所爱，奈何情深缘浅，终有一别。唯愿他前尘散尽，生生世世自在快活。此乃真心。强行消除记忆，身体易受痛楚。陈华曾有疗愈之效，你带上它，当能舒坦些。以焚心火烧去相望者与其执念人情系之物，便可轻断一绝，前尘尽忘。东西还来了。哦。情断意绝，再难相守，连我对你的最后一份心意也留不住了。原来要你忘记我，我也会这般痛。经过自己的分一半出去，都怪时光风絮，红尘沙一吹相离，相自涌入潮汐，频频问起，情之所寄。应元君，好美的星辰啊！应元君，别走啊！守着春秋来去，一往而深，向你前行。每
在沉香燃尽，尘埃落地，仍有期许。听闻良辰佳句，两人美景总相遇。风凉半醒，冰深一地，不放肆与大梦不醒，就往风雨交着。若是拉住我，你便要再历一次这心死之痛。放手！我做不到。我们终究是陌路人，你在执念什么？尘世相逢一遭，我爱过，痛过，已经足够。可是你何曾让我见过你的真心？你情根深重，旧谊难消，唯有分断情根，抹除你对我的情谊，方能彻底消除记忆。我已自证我心，断念吧。
你往日心愿是成为一个自由的凡人，可唯有渡过忘川，才能化人。既然我强行分断你的情感，抽离你对我的情爱记忆，若不凌厉护体，只怕你难以承受，便只能让你化为妖神，离开此地。妖类无拘无束，你可在凡间做一个自由自在的花妖？往后之路，我已无法相伴，只愿这陈华簪在凡间相随，护你周全。前尘已了，他们也不该再留于世。你是忘记，可我再也忘不了了。冥王印记一事还有诸多疑点，需尽快审问。竟能伤我仙灵，此人绝不简单。他在拖延时间，难道是想调虎离山？竟碎了他的名单。为了封口下手如此狠绝，当年仙魔之战定有隐情。如今基因符已死，冥王夜出，此人定已藏身。若要理清真相，揭露他的身份，
我要从魔族查起。司令，你袭击山主，危害山境，还不束手就擒？你们做囚溪的走狗，残害同族，看看你们自己，还像不像是妖？好小子，这份恩记下来。不必追了。碎魂钩已经破了他的龙丹，他必死无疑。我告诉你啊，要不是我这万年金甲，咱们早归西了。兄弟，哎，兄弟，伤这么重啊！今日你救我一命，我必不会让你死。是吧，父王？傲轩，招揽，你怎么来了？招揽今日与南海龙王一同前来商量婚期，我去内殿接待一下你未来的岳丈，你们二人好好聊聊。婚期，如今你愿意嫁了？我的东西呢？900年来，你第一次主动来找我，就是为了那鳞片。当初你说过，
我何日愿嫁你，便何日归还。堂堂太子，莫要食言。我丢了。什么？你何时丢的？丢到何处了？我不记得了。这种无关紧要之物，我就从来没放在过心上。敖轩，你若背弃诺言，那这婚期也不作数了。不嫁？你心头之人已命丧黄泉，我看你还能撑多久？哼！我龙丹被破，竟然还能恢复，此处到底是哪儿？嗯，你终于醒了。这温泉水果然神奇啊，将死之人都能救回来。我这是在何处？行了，先别问这么多了。此地不宜久留，这个地方裘西私战，如果被他发现我们私用啊，必遭报复。既然来了，别急着走啊！是裘西。没想到抓了一只小王八，这么喜欢我的地盘啊！这就是我给你准备的住所。臭蜥蜴，想关你爷爷，还早得很呢。快点，放开我！快点，走！长得漂亮有什么用？快点，还不是我们山主大人的下酒菜。走！百灵，快点去！别乱动！过来吧你！去！山主大人，昨日逃跑的小妖和报信的百灵鸟抓着了。臭蜥蜴！长得这般水灵，做我的妾室多好，为何要给这只叛妖抱信引路，自寻死路？你杀我羽族百人，我和你不共戴天！好啊，那我现在就成全你，送你去和你的族人团聚。住手！帝君，颜淡在天界时，最期盼的
便是姐姐晋升仙界，所以我来是替她实现心愿。听闻帝君前几日又一次自罚下界，颜丹是不是已经渡过忘川了？他可安好？往年他一心为你，而你却全然辜负，然后因假名册让他备受苦楚，陷下关节，还有什么意义？殷元君如此神色，难道他晚了一步，颜丹已经灰飞烟灭了？如今众人皆以为只惜仙子关心救人，升仙进阶，而其胞妹顽劣不堪，毒害仙子，终是恶果。如今你得偿所愿，日后便可高枕无忧了。只惜仙子，祝你日后步步高升，前程似锦。知悉，谢帝君赐福。这满天星光，再也无人与我共赏。我怎么在天上飞啊？救命啊！娘子，从今往后，谁也别想把我们分开。好。救命啊！妖怪，说的是我吗？怎么回事？我是谁？我怎么会落到这里？为什么我什么都想不起来了？他就在里面，快抓住他！不知裴世子光临，多有怠慢，平时都请不到您呐。今日犬子婚宴，不成想裴世子竟肯赏脸呐。原来世子是来给绛尘姑娘捧场，世子好眼光啊！绛尘姑娘的戏，乃南都一绝啊！啊！人呢？
人去哪儿了？娘子，昔日一别，我好生想念啊！江湖救急，帮我一把。离家10载，夜半发梦，皆为旧忆。犹记雾帘烟波晨光碧，相逢时正年少。非绪乱，薄酒寒，奈若何？多情应笑我，又谁知此夜登高楼？是他，上！今夕彻午，辗转归来，与卿重聚，设功名，挽路车，比鸾凰。又有恶人阻拦，不与良人分离。得求比目何辞死？愿做鸳鸯不羡仙。安都王世子在此看戏，谁敢惊扰，都给我滚开！此戏着实不错。哈哈。你方才唱的戏文优美感人，哪里听来的？我自己编的。你倒是对写戏颇有才华，可想留在梨园与我一同书写话本，演绎动人戏折？也不是不可以啦。我们先留在梨园作伴，互相照拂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白漂亮。白漂亮。快点儿！昨夜可是你当值。昨夜阁中失窃，先前冥王进贡的法器极阴符不见了，你可知？说话。不知。昨日你整夜守在此处，怎会不知？难不成又是坚守自盗？你进了个仙阶，果然派头十足，连掌事的话都敢不答了。你身为妙法阁副掌事，看顾不好阁中法器，该当何罪？芷溪铸下大错，害死了妹妹，已无心管阁，何罪何错？掌事降罚便是。降罚？那我可要让你失望了。我偏要留着你，让你永远记住，你有今日，都是他用命换来的。妙法阁接令，清离应渊帝君即将下凡，请妙法阁速速备好御身法器，以供其用。
帝君为何突然要下凡？帝君忤逆帝尊，触犯天规，帝尊亲令，罚帝君自八苦池下凡历难。此事暂且搁置，所有工人先为帝君准备用物。是。没用的东西！哼！帝君。这什么？怎么回事？不是吧？难道我这2天干活干累了？哦，天哪！大好年华，一个妙龄女子，冒名失忆就算了，我不能变成丑八怪啊！我。粉色印记的鱼，难道是老天爷听到了我的哀嚎，给了我一个药引子？哈！都说以形补形，没想到吃了这个美鱼还真能恢复美貌。哼哼，不行，我得再逮几条。这老头干嘛拿木剑刺我？难道这鱼是他养的？这位大，还是跑吧。南都百姓众多，这小妖乱施妖力，恐怕会惊扰了凡人。不是吧？一条鱼而已，只有这么久。什么冤什么仇啊！这小妖，妖力不济，脑子倒挺灵光。芷溪仙子啊，今年各宫的法器更换，竟是由你负责。银灯仙子即将升任帝尊的掌事女官，事务繁多，因而阁中琐事暂由我代劳。如此说来，他若一走，那你就要成为妙法阁的掌事了吧？妙法阁近100年来无新人进出，也是时候该交替一批了。是啊，到时候了。帝尊，诸位仙家，我乃妙法阁掌事银灯。仙家法器200年一更换，旧物焚烧、新物调备等事宜，往日皆是由我负责。如今银灯即将离开妙法阁，下任掌事仙资尚浅，银灯担心其办事不力，特在卸任前
为众仙家提前准备好了新制法器。银灯仙子有心了。此物甚是精美，是何法器啊？回帝尊，这是我为应渊帝君提前备好的法器，他下凡历难，来日回宫便可直接佩戴。好，不枉你在延续天宫伺候一场。呈上来。这条腰带为何如此香气四溢啊？此乃我特调的破罗香，可以醒神聚灵，有益于仙体恢复。你这巧思啊！不对，这腰带怎么少了一枚玉钩？这也许是银灯疏漏了什么，请帝尊恕罪。帝尊，银灯长侍向来关心帝君，行事周密，他绝不会犯此等错误。这玉钩，怕是被人偷走了。此话怎讲？帝尊有所不知。此前妙法阁中便有法器丢失了，只是长侍担心会引起天界混乱，才没有上报。而如今又发生此等之事，想必是有贼人盯上了妙法阁，还请帝尊明察。帝尊日理万机，此等小事，阁内自行解决便可，不敢劳烦帝尊。银灯仙子为妙法阁劳形苦心，离阁之际。若是因为这奸贼错蒙粗制法器之冤，反倒显得天界不公。帝尊，若九重天上真有奸人，理当查清。两位仙子，请在此等候。长侍不是一直想抓到偷极阴符的贼人吗？如今有天兵帮忙查探，长侍应当开心才是。为何如此忧虑？莫不是长侍担心天兵会找到什么不该找到的？这腰带是你动的手脚。长侍平日里私藏了那么多帝君的器物，我不过是上行下效，有样学样罢了。你要做什么？我倒是想问问长侍想要做什么。
破罗香由丁子、鱼蜜等原料制成，的确有修养仙身的功效。可若是每件都增加分量，再配上几味药材重新调制，便会制成魅惑人心的天界禁香——魅蛊香。纵使你查到又如何？我尚未加入那几味药材，你定不了我的罪。掌事不加，我难道不能加吗？只是受囚期所控，你别杀他们！帝君，小仙先行告退。帝尊，你既已自罚，诸罪皆轻，回自己宫中便是，为何还要来此处啊？帝尊，我有一事相求。怎会伤了仙灵？并无大碍。为了一个仙子，违逆天规，还伤重如此，值吗？帝尊，我之所以受伤，是在叶忘川遭遇了伏击。以你的仙力，不至于伤成这样。是谁动的手？我从冥王口中得知仙魔大战的线索，与天史记载不同。当时我正欲调查此事的时候，突然遭到了神秘人的袭击。冥王也被灭了口，如今我想下凡彻查此事，还望帝尊准许。仙魔大战，乃是3界的重事，死伤众多呀。若有内情，必须彻查。你想怎么做？大战之后，部分魔族残余混入了凡间，我想下界去查探一番。不过，此事时过境迁。若是公然翻查，会引起流言蜚语，有损3界的太平。这一层，你想到过没有？帝尊，请放心，我会以下界罹难为由，暗中查探。也好，我便昭告天界，东极清离应渊帝君违反天规，在进仙大典之后被贬下界罹难。吾会
保留你的记忆还有仙力，以便你在凡间行事。谢帝尊。但是你要记住，即便是在凡界，也要遵守天规。我会差人给你安排一个断情绝爱、便于修行的命格，以便你心无旁骛，事半功倍。应愿明白。这是何物啊？为何能化腐重生啊？此宝物为一眼。一眼？不管怎么说，你又救了我一命，2次大恩无以回报。你我既然如此有缘，择日不如撞日。你不嫌弃的话，我们就在这里一结金兰，如何？方才你也救了我一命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但是，我有要事缠身，先行一步。哎，拜见山主。百灵带羽族众妖，恭拜山主。花精族众妖，恭拜山主。恭拜山主，恭拜山主，恭拜山主。此为何意？耶兰山向来以妖力的高低来推举山主。之前，裘西仗着这片疗愈万伤、滋补妖力的温泉宝地，横霸山境，自立为王。但是现在不一样，今日你杀了他。那自然证明你的妖力远在他之上，所以你就是我们的山主。我非山境之人，无力做山境之主。那有何关系？自从裘西当了山主，众多妖族流离在外，无家可归，英雄不问出处。是你替我们铲除了山境的大害。这些人都是自愿跟随你的，请你不要推脱了。方才看见你有仇家。耶兰山地势隐蔽，万妖聚集，你若躲避在此，那些人定不敢追击，何乐而不为呢？我此次下凡是来寻一个人的，此事非常重要，一刻不能耽搁。那便更要留下了啊！耶兰山的妖族手眼通天，你要做了山主啊，万千妖族听你号令，别说是找一个人了，就算是找一根草、找一粒沙，他们也定能帮你找到。如果想让我留下来也可以，答应我一个条件。好，你说，只要我能做到的，我都答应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子林。诸位，我能在此地，皆因子林冒死相救。大家能够安然活着，也是因为子林不畏强权，据理力争。诸位，大家都说，诛裘西者，便可成为山境之王。我认为这王位，应该我2人同坐。这，哎，往后山境之事，你主外，如何？你的意思是，我主外，你主内？甚好，甚好。只是还不知道那人姓甚名谁。那人？哦，于墨。
都听到了吗？还不参拜于墨山主？拜见二位山主。恭拜二位山主。诸位快快请起。从今日起，你我皆是家人，在山境之中，无需行此重礼。海灵，从今日起，你作为山境之中的内务总管，若有伤者，皆可到此温泉疗伤。具体事宜由你来安排。承蒙山主信任，百灵定当尽心竭力。现如今，山境已平，各族皆派小妖下山通报，召流落众妖重返家园。若在下山路上遇到凡人，切莫伤害。我为山境之主，善妖，我定助其安居乐业；如果遇恶妖祸害凡间，我定严惩不贷。是。请务必让我这2个至亲好友，在凡界相逢相守，平安喜乐。帝君如何了？帝君本就精气混纵，又疲乏过度，仙力大损，更是无力回天。我等只能尽全力护住帝君的仙灵，可能否清醒、痊愈，只能看帝君自己的造化了。若帝君千年不醒，万年不醒，那该怎么办啊？寻常昏迷之人，脉象一贯稳寂，而帝君仙脉躁动，许是此地有何物牵系邪心，不得安宁。既有如此强烈欲念，帝君许有一日会因此苏醒。
陆明，你苦修了800多年，好不容易脱离了藏书阁，成了帝尊座下的士官，怎么还天天往我们藏书阁跑啊？今日又逢严诞生辰，每年此刻，我总是会想起往日里与他一同玩闹的日子。也不知道他如今在凡界过得好不好，有没有和雨墨相遇？我万千思绪难以平静。那你不如帮我一同整理典籍，换换心情。叶忘川的冥王刚呈上一大批文书，我们正愁人手不够呢。对了，世人皆知，900年未渡川者便会灰飞烟灭，所有人都会在7日内渡川，100年来未有例外。今日有位明差突然送上一份未渡川者名册，称天界有位仙子伴他800多年未曾渡川，特请示天庭可有特赦。看不清火焰，痛也模糊了，可心里的痛却丝毫不减。待五感彻底丧失那日，就再也不会痛了吧？陆明，为何如此慌张？严诞在忘川苦读了800年，始终未过，再过几日就到900年之期了，严诞就要死了。这下你满意了吗？怎么可能？我明明在渡川者中看到了他的名字。帝君，你醒醒啊！你若再不去救严诞，他就要灰飞烟灭了。帝君，帝君与严诞明明刻骨相爱，却只能分隔两地，安然销毁。帝君，为了严诞，求求您醒来吧！止息仙子，我犯下的错，我来弥补。我绝不会让严诞再有事的。芷溪，谢谢你。若帝君醒过来，不必告诉他我做了何事，是我愧对他们2人，不必让帝君再为此费神了。长侍，这冥王可真是位屈奉之人，年年给天界进贡这么多法器。多有何用？
尽是些废铜烂铁。若不是他受了重伤，伤口经年不愈，想从天界寻医问药，又怎会这等殷勤？堂堂忘川之主，怎么会受这么重的伤？我管他是何缘由，我只知道他伤得好。一个人有了弱点，便有了用处。这是何物？极阴符。把此符放出，便可听到远处声音，与之相谈。这倒是个好物件。长氏，帝君醒了。真的？听闻帝君苏醒，我特带了护灵仙路前来探望。帝君正与他人议事，严明任何人皆不得入内。哎，银能长氏，您若贸然闯入，只会令帝君不悦，反而浪费了您一番好心。不如待帝君重回偃虚天宫，您再来探望也不迟啊。既如此，那我改日再来。还请你帮我带一句话：帝君昏迷这800多年来，银灯日日为他祝祷，还望帝君能照我一叙。忘川水，散前尘，灭心念，万年来无一例外。但踏进孤零零的一个人，在夜王船中走了800多年，这么多日日夜夜，他到底是怎么熬过来的？燕丹，他从不求升仙列位，只愿顺心而活。可帝君却为了所谓仙途，不与他相认，逼他跳了了无桥。夜王船900年不渡者，便会凌霄破散。帝君，难道你要看着他灰飞烟灭吗？离900年还剩多久？只剩3日。请帝君慎思，务必加紧营救，保他万全。我替燕丹谢过了。原来我从一开始就错了。他剜心相赠，我却从未动过他。帝君，前方乃是夜望川之域，没有帝孙诏令，不得下界。你若再向前，我便动手了。让开！应元，
帝尊。你撇下帝君之责100年，好不容易苏醒回归，为何还要触犯天条，一错再错？帝尊，我心结未了，许下叶忘川救人一命。应元，你若一意孤行，吾要按照天规处罚。帝君，你身为天界上神，诛仙表率，若此刻公然违抗帝尊，如何服众？天规戒律圣不可犯，我既违令，便请自罚。依法重伤天兵。二法忤逆帝尊。三法四下忘川。会自罚受戒，请帝尊原谅。若刑罚不够，待我归天之时，我自会去天刑台领受。谢帝尊成全。颜丹，我绝不会让你活着回来。不知我的上禀，天界之人有没有收到？难道颜丹真的要就此灰飞烟灭吗？先生，你为何又来此处？你是来救颜丹的吗？究竟受了多少苦楚，竟变作这般模样？数百年过去，你如今可还愿见我？乙藏，对不住啊。今日还是没能忘怀前尘，渡不了忘川水，又让你无法交差了。颜丹，你我相识多年，不必这么见外。我会助你渡船，你一定会平平安安的。
都已经快900年了，还是没能忘记。至限期只剩2日了，看样子我是忘不了了。而如今，我的目力、痛觉、味觉都在消散，而那些记忆却半点都没有丢失。我宁愿自己已经死了。对不起，你不必为我难过。还有2日，我就要解脱了。今日我不回客栈了，我就坐在这川水旁，静静等着。颜丹，多活1日，便有1日的希望。我带你回客栈。走。我今日有焚香之好，却无人可展示，不如你替我闻闻，这香味可还说得过去？嗅觉尚存。别怕，你泡了1日川水，身体应该很虚凉。这个手炉你先抱一会儿。现在可暖和一些了。触感悠哉。你且宽心，今夜好好安睡。明日我同你一起渡川。这900年来，我就没有1日安睡过。今日恰逢叶望川守岁，降奏净魂乐，有安神之功效。今夜你一定会好梦。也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枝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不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敢萧瑟不敢浓，梦中有2人与共。我见尘世苦短，情丝苦长，多情人不自量。我见良夜荒芜，良夜见我余恨所持他。风卷一枝花开一场，望穿无望。不拆散，人对对双双。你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。原来这簪子你一直都留着。颜丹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
天界招抚，再难偿还。幸而这一次，终于有机会还我守护了。与君别后，一山我下，穿越秋，山海无路往心中。欲别还休，几时都不够。金盆为酒，烟火岸上有白首，一朝天涯傲红豆，去到人间锦绣好时候。肝胆再开人厮守。太子殿下，聘礼都清点完了。你说这些东西，他可会喜欢？殿下都快把四海珍宝全数搬过来了，昭兰公主怎么会不喜欢呢？当初他自天界回归后便病了。800余年，我一直悄悄派人探望，听闻他近来转好。前几日还去了蚌族讨了几瓶蚌珠真露，许是喜欢其光泽。我已将全部真露购回，都在此处了。太子殿下，公主旧疾重犯，病重难起，实在无法下榻亲迎，还请太子殿下改日再来提亲吧。公主，蚌珠真露如此贵重，纵使南海1年也收不到几瓶，其他龙女都用来保养容颜，你却用来涂着鳞片，此物到底是什么来头？就这么珍贵吗？是，在我心中，唯有它最珍贵。太子殿下，您不能进去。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您不能进去。公主，是你说你病得下不了床，可我看你面色红润，精气十足，毫不像染病之人。想来不过是找个借口拖延婚期罢了。你用这伎俩哄骗了我800余年，到底有没有把我东海放在眼里？你们都下去吧。是。我是否染病，自有龙医论断。我们尚未成婚，你便擅闯我闺阁，成何体统？四海之中，我东海就是体统。敖轩，东海在自己的水域横征暴敛，残害水族，我管不了。但这是南海，你敢造次，我便禀告父王，取消婚约。好啊，我现在就带你去找你父王，好好聊聊取消婚约的事情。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你放开我！这是什么？还给我！你放开我！难得见你面露慌张之色，看来这东西确实有点价值。好，你何日愿嫁，我便何日归还。敖轩，你无耻！你不过是喜欢强权逼从之感，你对我何曾有过真心？对，我确实无心。
娶你，不过就是为了南海势力。可就算你知道实情，你又能奈我何？傲轩，傲轩！父王，父王，我们东海每年猎杀一族，炼化灵力，为父王进补，但父王的尊体为何仍不见好转？为父年事已高，迟早要驾鹤西去。再多的灵力进补，也已回天乏术。倒是希望你早日立业，承我尊位。今日去南海提亲，结果如何呀？仍是一拖再拖。不过，今日儿臣获一误事。应该能尽快促成婚事。九旗，原以为创世之战已将其斩草除根，怎么还有余孽？父王，何为九旗？上古彝族，身携水火之力，曾为四海之主。可我们龙族不才是水族领袖吗？我们龙族之所以有今天的尊位，那是因为九旗灭族，四海无主。如今九旗现世，其他的龙族和水族必将追随。那时，别说是与南海联姻，恐怕连我们如今的地位和性命都难保全。九旗为何会突然现世？这些年，他又深藏何处？傲轩，你是如何得到此物的？我与昭兰在天界玄心崖时，曾见他与一条黑鱼相交甚好，而那条黑鱼甚为古怪。大半夜的不睡觉，怎么回事啊？身为水族，能附火境，灵力之强，可将反元术震碎。当时我就觉得他灵力蹊跷，难道此人就是九旗？北冥仙君一向跟九旗一族交好，当初秘密地救下一条，也绝非没有可能。原来这才是昭兰不愿成婚的真正原因。那我就更不能让你活着了。父王，既然九旗乃我族威胁，那绝不可让其他水族知晓他还存在。我曾在天界见到九旗开天系入凡界，他若此时正在凡界，那儿臣就有把握将其诛杀。请父王准我带一队亲兵，我会亲自前去，将其处决，以绝后患。好，
不愧是我儿。那为父就将当年诛杀九旗之秘器碎魂钩交付于你。为父先命将尽，唯有剿灭此人，父王才能毫无挂碍地将这四海交托你手。帝君，这些年您在偃虚天宫对我等多有照拂，如今您被罚下凡，我等绝不能坐视不管。这些宝物，您在凡间一定能够用得到，请您收下吧。帝君，凡界凶险未知，妙法阁精心挑选了几件法器，请帝君佩戴御身。我不收任何物件，请回吧。帝君，不知帝君可愿收下这个？陆明奉帝尊之命，来送帝君一程。此乃瑶池莲种，到时种在凡界，必定美不胜收。愿此美景能让帝君身处凡界，心有慰藉。好，我收下了。帝君，你如此不顾我们心血，却只对此物这般亲待，难道是另有寓意？帝君若不解释清楚，恐怕叫我等寒心。你作何感受，本君并不在乎。不叨扰帝君了。多谢帝君出手相救，不知颜淡可还安好？他已经去往凡间，因为强行抹去了他的记忆，只能做一只妖了。妖？我妖也好，寿数绵长，想必他应当能更加快活自在。只是没有想到，我如今也要去了。若是能与他重逢，待我返回天界之时，定会告知你他的近况。多谢帝君。凡人乃肉体凡胎，承受不住上神之力，天界之人下凡历难，皆会生出天蚕仙衣，包裹仙灵，以免肉身爆裂。所以帝君一定要保护好仙衣，更要保护好颜淡。我明白。凡间历难，须经人生八苦，望帝君保重。与他在忘川所里相比，我真是轻如微末。恭送帝君。孤寂蓬莱却人间客，是以众生与爱难求。掸去尘埃又会如何？此心可悟不可修。造化酿成风月一滴泪，伫立的悲心，梦蝶梦秋水。
泪终不会再流到掌间来回。给我把苦那一位，都应战于苍生同悲。3000浊浪摧，心不染成灰，身甘云干碎。我看不破地居天回，造红尘不须百转千回。浮花开，望年岁，空有热烈无一归。水千江醉，为轻狂为恩义奉陪。辨人生贵美，无我亦无畏，着臣服慈悲。哪怕一字有去无回，葬我真心与红尘同美。做了山主就是不一样，看着山境景色都比平日要好。哎，停！哎，干嘛呀？干嘛？不就叫你做个山主，你至于吗？你要是死了，我一个人统领山境有什么意思啊？算了，一东辞去，罢了。放开！不放！我不会自寻短见，安安稳稳做你的山主，行吗？我腕上印记，是我所寻之人留下的。我刚才是用法术，让我的骨血与他的灵力合二为一，便能唤出鱼儿。鱼儿会随着他的气息顺水流去，去寻找他的踪迹。天下之大，你这得放多少血才能找到他呀？你这么个自虐的做法，我可不赞同。我们还是想其他办法吧。只要能找到他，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。这么深情，你要找的人，怕是个女妖吧？老朽，你快降不住我了。当年你求找名利时，可有想过会有将自己供奉于我的一天？原来冥王大人能够威震100万亡灵，一统夜望川，是有王两图的名利加持。可这名利虽好，若宿主伤残体弱，便有反噬之危。
你是何妖孽？殿下莫冲动，若是伤了我，便再也不知你的伤何药可解。说。天界有一神药，名为四叶汉丹，炼之可生死人白骨，解一切病痛，得一支便可高枕无忧。既是天界神药，我如何得到？这四叶汉丹早已化为人形，名为炎丹，因触犯天条逃离天界，如今正于叶望川藏身。如此千载难逢的良机，殿下莫要错过。你告诉我这些是何企图？殿下想要此药治病，我想要此药永不复生。我们不过互帮互利，各取所需。一藏，这是哪儿啊？怎么感觉跟我平日渡川的地方不一样？此处水流湍急，鲜有渡川者。姑娘，在此渡了将近900年，离开之前，我想带你感受一下这叶望川最美的地方。不必了。我浸染了川水，目力见湿，如今只能察觉一些光亮，哪还看得出什么景致啊？可有闻到花香？这样，那便算是看过了。我也算是兑现承诺，与你一同看过花开。这是蝴蝶针翅。叶望川如此阴寒之地，怎么生得出蝴蝶呢？万种生灵只在此处习起，而凡界各处不仅蜂蝶纷飞，可见雨雪，见四季。想来，那是个比叶望川和天界更好的地方。姑娘走之后，一切就可以重来了。我放不了前尘，渡不过川水。凡界再好，与我何干啊？姑娘，只要你愿意，我可以帮你。我只差值了数月，好不容易闲暇喝了点小酒，何人如此无情，连我酒瓶都要击碎啊！这是谁啊？不怕，是个喝醉酒的民差。小梦蝶，
小梦蝶，她的残剑不是已经被毁，如何再次复活？又如何出现在夜望川中呢？我在典册里见过他，据说小梦蝶乃是上古生灵，死生轮转，皆因情爱，唯有……今日冥王点兵受访，所有民差都去了大殿，你为何还在此处？还不快走！唯有什么？他怎么不说完就走了？唯有小梦蝶查出无眷无爱，情根已断，才能破茧成蝶。即使被捏碎，也会因无情怨气而重生。叶望川皆是无情舍念之人，所以此蝶出现也并没有什么离奇。原来昔日在茅草屋中有蝶入梦，竟是他对我无情。原来从始至终他都没有爱过我。既然如此，你就莫再执着了。今日渡船，定能成功。燕丹，你迟迟无法渡船，我便只能试着破开川水，直接送你下界。只是这般，你定会留存记忆，因而我无法以真身相对，徒增你痛楚。唯愿这花开之景，日后能成为你记忆中美好一隅。保重。碧城、北都、燕山、雾水域、地灵镇。燕丹，已经快900年了，我找遍了凡界的每一个角落，也遇到了成千上万的人，可是我为何迟迟找不到你？你到底在何处？我不会放弃的。敖轩，于墨，同在天界这么久，我都没发现你的身份，藏得够好的。可惜，你的鳞片现在在我手上，只要你施法，我就能顺着灵力迹象找来，将你诛杀。你们龙族如此兴师动众，就不怕其他的水族发现我的身份吗？杀了你，不就无人知晓了？杀！
藏，你快走吧，此人是冲我来的，走啊！冥王暴烈无端，我早就想教训他了。你放心，我不会有事的，在这等我。堂堂冥王，为何要抓捕一个渡川者？你是什么东西？胆敢这样过问我？我在这里800余年了，从未有人追捕过我。今日如此异常，这背后一定有人指使。你快走啊！你果然是有同谋啊！极阴符为天界之物，你到底与天界何人私通？原来冥王只用左手出招，是怕被人看见这右手的反噬之招。这便是你追捕严诞的理由。堂堂叶忘川之主，私照名利，屠戮生灵，今日便将你拿下，罚当起罪。奇奥金印，的确，小王也是受人蒙骗才出此下策。的确，饶了小王这一次吧。奇奥金印乃是湾云帝君的法器，你从未与他交过手，说，怎会身负此伤痕？仙魔大战之中，小王曾被湾云帝君重伤，难道帝君不知道此事吗？